你家厨房的小苏打藏着改善勃起的10个科学方法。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李医生，在台湾医学中心担任泌尿科教授，每天我诊室里来来往往的大多是60岁以上的男性朋友，他们坐下来时总爱先叹口气，要么说爬2层楼就喘得不行，要么吞吞吐吐半天才敢小声提一句和老伴亲近时，身体总不给力。看了这么多年诊，我发现一个很有意思的现象，很多人花大价钱买补品吃西药，却忽略了家里橱柜里最不起眼的东西，比如那罐常用来刷洗碗槽，给冰箱除异味的白色粉末，也就是小苏打。要是我跟您说，这东西能帮您改善阴茎的血液循环，甚至找回在房事上的自信，您会不会觉得这医生是不是在开玩笑？但我必须认真告诉您，这不是玩笑。过去10年里，我见证了上千位60岁以上的台湾男性，包括我诊室里不少老患者，靠小苏打搭配简单的调理方法，在血液循环、勃起硬度，甚至夫妻生活的自信心上，都有了实实在在的改变。今天我就用医生的专业视角带您看清小苏打背后的科学原理，还有10个经过验证的实用方法。相信我，这些内容可能是您这辈子都没从其他医生那儿听过的。先跟您交个底，为什么我敢说小苏打能帮到60岁以上男性？在讲具体方法前，我得先让您明白，我不是让您把小苏打当神药，而是它刚好能解决60岁以上男性最核心的几个问题：血液偏酸、血管发炎、一氧化氮不足、荷尔蒙受体不敏感。这些问题听起来专业，其实都和勃起这件事直接相关。您可能不知道，男性勃起的本质是血液快速、足量的流进阴茎，而60岁后，咱们身体会慢慢出现一些隐形障碍，比如代谢变慢，体内积了太多酸性物质，把血管壁泡得又硬又窄，再比如常年的慢性发炎，悄悄破坏血管里产生一氧化氮的细胞，没有一氧化氮，血管就不会扩张，血液怎么能冲到该去的地方？而小苏打化学名碳酸氢钠，恰好能针对性解决这些问题。它是天然的碱化剂，能中和体内的酸，还能刺激抗发炎路径，保护血管内皮细胞，甚至能帮身体更好的利用已有的睾酮。最重要的是，它安全便宜，几乎没有副作用。对不想吃太多西药的年长男性来说，是再合适不过的辅助调理品。接下来咱们就一个个说清楚，小苏打到底能带来哪些好处，还有真实的患者案例，这些都是我诊室里发生过的真事，希望能给您一点启发。好处1，平衡血液酸碱值，让血管松下来，血流更顺畅。大多数60岁以上的男性都不知道自己的身体在悄悄变酸。咱们年纪大了，代谢速度慢了，平时吃的腌菜卤肉、油炸食品又多，这些食物消化后容易产生酸性物质，加上偶尔熬夜、压力大，身体来不及排出这些酸，就会慢慢积在血管里。您可别小看血液偏酸这件事，它会让血管壁像被晒干的橡皮筋一样，又硬又脆，还会慢慢变窄。这就像给家里的水管裹了一层厚布，水想快速流过去都难，更别说勃起时需要的大量快速的血流了。我记得去年夏天，69岁的林先生拄着拐杖走进诊室，他刚从公家机关退休半年，本来该带着老伴去旅行，却愁得连门都不想出。坐了10分钟，他才搓着手，声音低得像蚊子哼：“医生，我现在就像个没用的男人，想和老伴亲近，身体就是没反应，有时候好不容易有点感觉，也撑不了多久。”我给林先生做了全面检查，抽血报告里血糖、胆固醇、睾酮都在正常范围，心脏彩超也没看出问题，连血压都控制得不错。可当我看他的血液酸碱值 pH 值时，发现比正常范围低了 0.2， 就是这看似微不足道的偏酸，成了他的隐形障碍。我给林先生的建议很简单，每天早上空腹喝1杯小苏打柠檬水，用300毫升温水，加1/4茶匙小苏打，再挤半颗新鲜柠檬汁。柠檬的有机酸能帮小苏打更好的被身体吸收，还能避免直接喝小苏打水的涩味。3周后，林先生再来时，拐杖没带，进门就笑着说：“医生，您不知道，我现在晚上看电视，腰杆都直了，
他还偷偷跟我说，上周和老伴亲近时，终于有了久违的硬度，虽然还没恢复到年轻时的状态，但至少有反应了。其实这就是酸碱平衡的魔力，当血液里的酸被中和，血管壁会慢慢放松下来，变得有弹性，血液就能顺畅的流到身体各个部位，包括阴茎。而且您会发现，不仅勃起有改善，白天的精力也会跟着提上来，爬楼梯不喘了，走路也有力气了。好处2，降低血管慢性发炎，赶走沉默的窃贼。很多60岁以上的男性都以为勃起不好是因为睾酮低，但我要告诉您，有超过30%的患者睾酮数值明明正常，却还是力不从心，问题出在慢性发炎上。慢性发炎就像一个沉默的窃贼，它不会让您发烧疼痛，却会一点点腐蚀您的血管。咱们血管内壁有一层内皮细胞，它是产生一氧化氮的工厂，而一氧化氮是让血管扩张的信号兵，没有它血液就没法快速流进阴茎。可慢性发炎会把这些内皮细胞破坏掉，让信号兵没法工作，勃起自然就成了难题。71岁的王董就是这样，他以前是做建材生意的，酒桌上能喝半斤白酒，说话声音洪亮的整间房都能听见。去年秋天来找我时，却像变了个人，背有点驼，说话也没了底气。坐下就说，李医生，我现在连抱老伴都觉得累，更别说夫妻生活了。有时候想试试，身体也没反应，急得我半夜都睡不着。我给王董查了硒反应蛋白 CRP， 这是检测体内慢性发炎的关键指标，正常人的数值应该低于3毫克每升，而王董的结果是 5.8 毫克每升，明显偏高。其他检查都没问题，睾酮也在正常范围，所以问题很明确，慢性发炎让他的血管堵了。我给王董的方案是，每天早上喝半茶匙小苏打水，用400毫升温水冲，喝完后去楼下公园慢走15分钟运动，能促进血液循环，帮小苏打更好的发挥抗发炎作用。同时让他少吃辛辣油炸的食物，避免加重发炎。1个月后王董复查时，硒反应蛋白降到了 2.9 毫克每升，刚好在正常范围里。他笑着说，现在早上起来身体不像以前那样发沉了，走15分钟路也不喘。上周和老伴过纪念日，终于能好好亲近一回，他都哭了。您看，慢性发炎虽然看不见摸不着，但只要找对方法就能慢慢改善。而小苏打之所以有用，是因为它能刺激身体里的抗发炎路径，尤其是在脾脏和肾脏里，帮免疫系统冷静下来，不再过度攻击血管内皮细胞，这样信号兵一氧化氮才能正常工作，血管才能扩张，血流才能顺畅。好处3，帮身体多产一氧化氮，给勃起搭好桥。如果说血管是公路，那一氧化氮就是交通信号灯，只有它亮了绿灯，血液才能快速开进阴茎，勃起才能发生。可60岁以后，咱们身体产生一氧化氮的能力会慢慢下降。一方面是血管内皮细胞被慢性发炎破坏，另一方面血液偏酸，会让一氧化氮分解得更快，就像刚做好的饭菜，放一会儿就凉了，没法用了。66岁的张大哥就是典型例子。他退休后喜欢爬山，每周都要去郊外爬一次，身体看起来很硬朗，血压、血糖也都正常。可他来找我时，却皱着眉说，李医生，我不是没欲望，我还想和老伴亲近，可身体就是没信号，就像开关坏了，按了也没反应。我给张大哥查了内皮细胞功能，发现他的一氧化氮生成量比同龄健康男性低了近40%，这就是问题的核心。他的交通信号灯坏了，血液没法开进阴茎。我给张大哥的建议是，每天早上喝1杯小苏打柠檬水，和林先生的配方一样，另外加上腹式呼吸练习，每天晚上睡前平躺在床上，用鼻子慢慢吸气，让肚子鼓起来，再用嘴巴慢慢呼气，肚子瘪下去，每次做10分钟。腹式呼吸能促进肺部供氧，帮身体更好的产生一氧化氮。3周后，张大哥给我打电话，语气特别兴奋，李医生，我早上醒来时，终于看到久违的反应了。上周和老伴去爬山，晚上在民宿里，也能好好亲近一回，感觉自己又年轻了10岁。
其实小苏打本身不含一氧化氮，但它能给一氧化氮创造好环境，中和血液里的酸，让一氧化氮分解的慢一点，保护内皮细胞，让它能多产生一点一氧化氮。加上腹式呼吸的辅助，信号灯就能重新亮起来，血液自然能顺畅地流进阴茎，这就是勃起改善的关键。好处4，优化氧气输送，让阴茎组织吃饱氧气。很多人以为勃起只要血流顺畅就行，其实不然，血液很重要。就像庄稼需要水，也需要阳光一样，阴茎组织需要血液，更需要血液里的氧气。没有足够的氧气，即使血液流过去了，组织也没法扩张，勃起还是会软会短。60岁以后，咱们的红血球携带氧气的能力会慢慢下降，尤其是血液偏酸的时候，酸性环境会让红血球变僵硬，没法灵活的把氧气送到组织里。这就像快递员被绑住了手脚，没法把包裹送到客户手里，阴茎组织吃不饱氧气，勃起自然没力气。72岁的李黎长就是这样，他退休前是村里的里长，为村民跑前跑后，大家都夸他有魄力，身体好。可退休后，他却越来越没精神，来找我时说，李医生，我感觉自己燃料不够了，做什么都慢半拍，夫妻生活时更是没力气，硬不起来，就算硬了，也很快软下去。我给李里长查了血氧饱和度，发现他的数值虽然在正常范围里，但属于偏低的水平，再看他的血液酸碱值也有点偏酸，这说明他的红血球送氧能力不行，阴茎组织没吃饱氧气。我让李里长每天早上早餐前，慢慢喝下一杯小苏打水，用500毫升温水加半茶匙小苏打。之所以要慢慢喝，是为了让小苏打更好的被吸收，避免刺激肠胃。几周后，李里长再来时，精神好了很多。他说，现在早上起来感觉身体里热乎乎的，不像以前那样发寒。夫妻生活时不仅硬度够了，时间也长了。老伴说我又像以前的黎长了。他说的热乎乎其实就是氧气输送改善的感觉。当血液偏碱性时，红血球会更灵活，能把更多氧气送到阴茎组织里。组织吃饱了氧气，就能正常扩张，勃起自然更坚挺更持久。好处5，给平滑肌细胞充电，让勃起能稳住。您可能不知道，阴茎里藏着很多平滑肌细胞，这些细胞是勃起的守门员。它们先放松，让血液流进阴茎，再收缩，把血液锁在里面，这样勃起才能保持硬度，不会很快软下去。而平滑肌细胞的力气，全靠细胞里的线粒体，它就像发电厂，给细胞提供能量。60岁以后，血液偏酸，慢性发炎会让线粒体工作效率下降，发电厂没电了，平滑肌细胞就没力气锁住血液，勃起自然没法持久。68岁的阿德师是位退休修车师傅，他手很巧，家里的家具坏了都是自己修。可他来找我时却低着头说，李医生，我不是硬不起来，是硬了之后没一会儿就软了，就像汽车没油了，开一半就熄火，特别尴尬。我给阿德师做了细胞能量检测，发现他的线粒体功能比同龄男性低了30%，这就是问题所在。他的平滑肌细胞没力气，没法锁住血液。我给阿德师的建议是，每周服用3次小苏打水，每次用400毫升温水，加1/4茶匙小苏打。另外每天早上做10分钟轻度伸展，比如靠墙站，双手小向上举，慢慢拉伸身体，或者做简单的深蹲，每次蹲15个。伸展能促进血液循环，帮线粒体恢复活力。1个月后，阿德师笑着说，李医生，我现在感觉引擎又转起来了，上周和老伴亲近，能撑到10几分钟，他都不敢相信。其实小苏打之所以能帮到阿德师，是因为它能减少体内的乳酸堆积，乳酸是酸性物质，会让线粒体偷懒，中和了乳酸，线粒体就能重新发电，平滑肌细胞有了能量，就能牢牢锁住血液，勃起自然更持久。好处6，增强睾酮受体敏感性，让有用的睾酮变多。很多男性以为睾酮数值高勃起就好，但我要告诉您，真正有用的不是血液里的睾酮，而是能被身体利用的睾酮。这就像您有一堆钥匙，却找不到能开门的那把，再多也没用。而开门的钥匙
就是身体里的睾酮受体，它能抓住睾酮，让睾酮发挥作用。60岁以后，血液偏酸，慢性发炎会让睾酮受体变迟钝，就像钥匙生了锈，插不进锁孔里。就算睾酮数值正常，身体也没法利用，勃起自然没改善。64岁的刘警官退休前是刑警，他身材很壮，说话很有力。可他来找我时却叹了口气说，李医生，我查过睾酮数值是正常的，可我就是没力气，夫妻生活也没兴趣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我给刘警官做了睾酮受体敏感性检测，发现他的受体敏感性比正常范围低了近40%，这说明他的钥匙生锈了，睾酮没法发挥作用。我让刘警官每周3个早晨喝1杯小苏打水400毫升温水，加1/4茶匙小苏打，另外每天做10分钟轻度阻力训练，比如用弹力带拉伸，或者举轻重量的哑铃，每次举20个。阻力训练能促进肌肉生长，增强睾酮受体的敏感性。6周后，刘警官笑着说，李医生，我现在动力回来了，不仅夫妻生活有兴趣了，白天买菜爬楼梯也有力气，感觉自己又像个警察了。其实小苏打没有直接提高睾酮数值，而是帮睾酮受体擦亮了钥匙，中和了血液里的酸，减少了发炎，受体就能重新抓住睾酮，让它发挥作用。加上阻力训练的辅助，效果会更好。好处7，帮肝肾排毒，给身体减负。肝脏和肾脏是身体的清洁工，肝脏负责代谢废物，转换荷尔蒙，肾脏负责过滤血液，排出毒素。60岁以后，肝肾功能会慢慢下降，废物排不出去就会积在身体里，让血液变稠，荷尔蒙失衡，勃起自然受影响。70岁的蔡先是位退休会计师，他饮食很清淡，从不吸烟喝酒，可他来找我时却皱着眉说，李医生，我感觉身体沉甸甸的，像背了个包袱，血压悄悄升高，夫妻生活也没兴趣，睡也睡不好。我给蔡先生查了肝肾功能，尿酸轻度升高，肾脏有轻微劳损，肝功能也有点迟缓。这些小问题加起来，就让他的身体负担太重。我让蔡先生每隔1天早上喝1杯小苏打柠檬水，300毫升温水，加1/4茶匙小苏打，挤半颗柠檬汁，另外每天喝够2000毫升温水，多喝水能帮肾脏排毒。3周后，蔡先生说，李医生，我现在感觉身体轻了，像卸下了包袱，血压降下来了，睡眠也好了，上周和老伴亲近，也有了感觉。其实小苏打能帮肝肾减负，对肾脏，它能减轻酸性负荷，让肾脏过滤血液更轻松，对肝脏，它能减少发炎，帮肝脏更好的代谢废物。肝肾轻松了，身体里的毒素少了，血液变稀了，荷尔蒙也平衡了，勃起自然会改善。好处8，减少糖渴望，帮减腹部脂肪，保住睾酮。很多60岁以上的男性都有腹部脂肪多的困扰，这圈脂肪不仅影响身材，还会偷走您的睾酮。脂肪里有一种芳香化酶，会把睾酮转换成雌激素。睾酮少了，雌激素多了，勃起自然会变差，还会没力气、没兴趣。而腹部脂肪多的人大多有糖渴望，总想吃甜食、淀粉类食物，比如蛋糕、粽子、面条。这些食物会让血糖忽高忽低，身体为了稳定血糖，会把多余的糖变成脂肪，堆在肚子上。66岁的陈老师是位退休高中体育老师，他以前身材很好，可退休后肚子慢慢大了起来。他来找我时，拍了拍肚子说，李医生，就是这圈游泳圈毁了我的生活。我试过少吃、散步，可就是减不下去，夫妻生活也越来越差。我给陈老师查了血糖波动情况，发现他的血糖很不稳定，尤其是下午和晚上，总想吃甜食。这就是他腹部脂肪减不下去的原因。我让陈老师每天早上第一件事，喝1杯小苏打柠檬水，然后吃1份高蛋白早餐，比如1个鸡蛋、1杯牛奶或者1小碗豆腐脑。蛋白质能稳定血糖，减少糖渴望，小苏打能平衡酸碱值，帮身体更好的燃脂。4周后，陈老师高兴地说，李医生，我肚子小了1圈，以前穿不上的裤子现在能穿上了，糖渴望也少了，夫妻生活也有了改善，
感觉自己又像个体育老师了。其实小苏打能帮陈老师，是因为它能平衡血液酸碱值，让血糖更稳定，血糖不过山车，糖渴望就会减少，加上高蛋白早餐，身体就能慢慢燃脂，尤其是腹部脂肪。脂肪少了，偷睾酮的芳香化酶也少了，睾酮能保住勃起，自然会改善。好处9，镇定神经系统，让身体能放松下来。很多人以为勃起不好全是生理问题，其实心理问题也很关键，尤其是神经系统的紧张。咱们的神经系统有2个模式，交感神经战斗或逃跑模式，和副交感神经休息或放松模式。60岁以后，压力、睡眠不好、慢性发炎会让交感神经一直兴奋，身体总处于紧张状态。这时候大脑会认为现在不是清静的时候，会悄悄切断流向阴茎的血液，勃起自然没反应。70岁的吴教官是位陆军退役军官，他站姿很挺拔，眼神很有神。可他来找我时，却声音低沉地说：“李医生，我还爱我的老伴，可每次想亲近，身体就僵住，特别紧张。越紧张越没反应，越没反应越紧张，形成恶性循环了。”我给吴教官做了神经平衡检测，发现他的交感神经活性比副交感神经高了近2倍。这就是问题所在，他的神经系统太紧张，没法放松。我让吴教官每周使用3次小苏打水，每次300毫升温水，加1/4茶匙小苏打。另外每天晚上睡前做10分钟呼吸练习，用鼻子吸气4秒，屏住呼吸4秒，再用嘴巴呼气6秒。这种4+4+6呼吸法能激活副交感神经，帮身体放松。几周后，吴教官说：“李医生，我现在感觉身体终于安全了，能放松下来了。上周和老伴亲近没有紧张，很自然，感觉又回到了年轻的时候。”其实小苏打之所以能帮到吴教官，是因为它能减少体内的发炎和酸性物质，这些物质会刺激交感神经，让它一直忙，中和了它们，交感神经就能歇一歇，副交感神经就能掌权，身体放松了，血液才能顺畅流进阴茎，勃起自然会改善。好处10，搭配柠檬或苹果醋，让效果翻倍。前面讲了9个好处，最后我要给您一个升级技巧，把小苏打和柠檬、苹果醋搭配起来。这2种东西您家里 probably 也有，它们和小苏打搭配，能让效果翻倍。柠檬和苹果醋都富含有机酸和抗氧化剂，有机酸能帮小苏打更好地被身体吸收，避免直接喝小苏打水的涩味，抗氧化剂能保护血管内皮细胞，减少发炎。更重要的是，它们和小苏打反应时会产生轻微的气泡，能刺激胆汁流动，帮肝脏排毒，还能让血管更有弹性。74岁的郑伯伯是位退休教师，他老伴5年前过世了，去年经人介绍认识了一位阿姨，可他来找我时却愁着说：“李医生，我想和阿姨好好相处，可身体就是没状态，像生锈了一样，特别着急。”我给郑伯伯查了一圈，发现他的血液偏酸，肝功能有点迟缓，但问题都不严重。我就建议他试试小苏打柠檬组合，每天早上用300毫升温水，加1/4茶匙小苏打，再挤半颗柠檬汁，空腹慢慢喝。1个月后，郑伯伯容光焕发地说：“李医生，我现在早上醒来，感觉身体很轻松，头脑也清晰。上周和阿姨约会终于有了反应，我们都很开心。”其实这个组合的好处就在于1+12，小苏打中和酸，抗发炎，柠檬提供有机酸和抗氧化剂，帮小苏打吸收，还能排毒。2者搭配，不仅能改善勃起，还能帮您改善消化、提精力，一举多得。最后跟您说几句心里话，60岁后，您依然可以拥有雄风。讲到这里，10个好处就全说完了。可能您会问，李医生，我该怎么开始用小苏打？有没有要注意的地方？我给您几个简单的建议。1. 用量要少，刚开始每天用1/4茶匙，用300到500毫升温水冲，水温别太高，不然会破坏小苏打。2. 空腹喝，早上早餐前半小时喝，或者晚上睡前1小时喝，避免刺激肠胃。3. 别长期连续喝，每周喝5到6天，停1到2天，给身体一个适应的过程。4.
有基础病要咨询医生。如果您有高血压、肾病或者正在吃其他药，一定要先跟您的家庭医生沟通，避免有冲突。其实我想告诉您的是，60岁不是终点，而是新起点。很多来找我的患者一开始都觉得自己老了，没救了，但通过简单的调理，比如用小苏打，配合运动，规律作息，都慢慢找回了自信。您要知道，您的身体没有坏掉，只是需要一点温柔的支持。小苏打不是神药，但它是一个好帮手，它帮您平衡酸碱、抗发炎、改善血液循环，为勃起打下好基础。再配合每天半小时的散步，晚上10点半睡觉，少吃油腻辛辣的食物，效果会更好。如果今天的内容让您觉得有道理，麻烦您点个赞，把它分享给身边需要的朋友，可能您的一个分享就能帮到一位正在默默挣扎的年长男性。也欢迎您在留言区留言，如果您有类似的困扰，或者试过小苏打调理，都可以跟我说说。要是觉得内容有用，就打个+1，要是没共鸣打个0也没关系，我会看每一条留言，以后给您讲更有用的内容。最后我想说，您值得拥有健康自信的生活，即使在60岁以后，开始永远不嫌晚，只要您愿意尝试，愿意给自己一点时间，相信我，您的身体会给您惊喜。感谢您的观看，咱们下一期再见。